7月27日，香港特别行政区政府驻北京办事处主任梁智仁在出席擘画“十四五”寻找京津冀自贸区改革的机遇座谈会上表示，在京津冀三地，香港都是第一大外资来源地。在“十四五”新发展格局下，港资企业发展机遇将处处可寻。梁智仁在致辞时表示，《十四五规划纲要》提出提升科技创新能力，全面深化改革开放，形成强大国内市场，构建新发展格局等目标。京津冀三地实现自贸区全覆盖，港商港企应积极服务京津冀协同发展战略，进一步促进国家的改革开放。梁智仁介绍，香港驻京办将通过举办座谈会、研讨会、出台相关报告等方式，协助港商港企寻找发展机遇。香港的企业，港资的企业呢，在京津冀地区呢，都有占外资的比例是比较高的，其实都是在这三地呢，都是最大的外资来源地。我们的统计呢，在这三京津冀总共呢有超过30000家的港资的企业累计的。然后呢，投资的总额呢超过2000亿美元，在涉及呢不同的行业。我们的主要是提供他们，协助他们寻找发展的机遇。中国香港商会会长肖慧君表示，京津冀协同发展确定为重大国家战略后，加强京津冀优势互补在促进国家战略发展中起重要作用。港商是外商投资的重要力量，将为三地服务业扩大开放、金融、科技、文化、城市管理与公共服务等领域参与合作及双向投资做出贡献。那我们港商应该利用我们的自身优势，包括在服务业方面，怎么更好引进一些国际标准，将我们的大循环改为推进双循环，将很多国际的标准呢，刚才说了国际的一些管理经验带到国家，同时也将国家很多其他的发展推到国外，完成这个双循环，那也是对港企港人一个更好的发展空间。中国国际商会双边合作部部长吴蒙表示，香港拥有国际化和法治化程度高、专业服务发达等优势。京津冀地区与香港在服务贸易、物流及航运业、商贸投融资等领域联系紧密，香港工商界应抓住机遇，在推动构建新发展格局和实现中华民族伟大复兴的征程中，创造经济和社会发展新的辉煌。当天的座谈会由香港特别行政区政府驻北京办事处和中国香港商会主办，中国国际商会支持，200余名港资及内地企业代表在京港人与会。